有，埃塞俄比亚联邦民主共和国总理正式开幕。现在，我想请站在演讲台上的这位先生来接替我的任务。祝各位愉快，谢谢。大家好，谢谢。首先，我想问一下。请各位开幕式的发言嘉宾请到台上来，好像还缺两位，谢谢。我想感谢主持人，我觉得这个开幕式啊是特别有效率，我们是提前了几分钟开始，也提前了几分钟结束，真的是很不错。我们马上就要开始了，我们会有来自多利相方的不同团体的代表，请各位就坐。我来看一下，是不是看到各位了？好的。我就不多说了，请各位就坐，我们准备开始。好的，各位阁下，各位尊贵的代表，女士们、先生们，欢迎大家来到 IGF 2022的开幕式。话不多说，我们有请第一位发言人，Torin Burden Martin，国际电信电信发展局和国际电联当选秘书长。大家好，好的，现在可以了，各位阁下、女士们、先生们，我很激动能够回到非洲。这片大陆呢，是 IGF 诞生的大陆。而且，数字转型的前景和潜力是最大的，它可以促进增长和繁荣。我们在考虑有很多的挑战，我想到的是前任联合国秘书长科菲·阿南先生的话，在第三届，在首届，信息社会峰会上面的讲话，他说到，我们现在扮演着数字转型的重要作用，而数字转型正在改变世界。科技呢，已经创造了一个信息的时代，而我们所有的人都要去建立一个信息的社会。对于政府来说，各国政府来说，他们希望能够使公民能够连接起来，那么也是希望，这个技术行业也正在经历这个新的变革和创新。那么对于这个联合国系统来说，我们是希望能够建立一个全球的关于数字化社会发展的愿景，为人们
为人类的福祉造福。那么我们是希望能够建立一个这个安全开放有包容性的这个数字化未来。那么这是一个非常雄心勃勃的愿景。那么在全球呢，还有2/3的人没有连接到互联网。那么在我们的当前的世界，这也是一个非常这个雄心勃勃的愿景，是希望能够使所有的这些技术的数字技术的科技能够为人类造福。那么这样的一个愿景呢，是的确是非常需要的，有必要的，我们需要去这个采纳这样的一个愿景，作为一个全球化的社群，否则的话我们将会浪费这样的一个机会，使全球的这个各个国家无法建立一个更加这个有包容性的，更加这个繁荣的社会。那么数字技术呢，是非常有力的工具。那么通过数字技术，我们可以去帮助人们改善生活，改善这个教育，我们可以赋权，我们可以对那些这个社会和经济上面的弱势群体进行赋权。那么我们可以确保所有人呢都能够在任何的地方都能够进行上网，我们可以去加强这个知识的产生，那么包括在农业、在科技、在工程业都是如此。女士们、先生们，我们要实现这个17个可持续发展目标，就必须要依赖于信息与通信技术。那么我们为了实现2030年的目标和愿景，也必须要依赖于数字技术。那么如果我们没有能够充分的利用数字技术的工具，而这些工具是我们唾手可得的，那么我们无疑将会是这个为大家、为后世造成遗憾。那么去年呢，我们是讨论了这个全球互联网这样的一个主题和数字未来的主题。那么在今年的 今年的这个 ITU 的大会上，我们的这个主题是团结创新，是实现这个全球数字化的契约。那么所以联合国呢也是正确的一个平台，帮助我们能够去共创未来。那么对于这个联合国，对于我们的 ITU 来说，我们是联合国的关于数字化发展的一个机构。那么我们是使全球各个国家的政府还有私营部门以及公民社会都能够聚合到一起，来共同的推进数字化的发展。那么我们的合作的这样的一个氛围呢，也是可以帮助我们去这个调动相关的资源，使我们能够实现普遍可负担、有意义以及有韧性的连接性，使所有人都能够受益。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是否在这个 WSIS 的会议上，是否参与相关的会议呢？在突尼斯的WSSS 的这个会议上，是否参与我们的会议呢？有人举手了，那么我们的这个很多人都举手了。那么当时呢，在突尼斯的 WS 会议上，我们看到了有很多人呢都是给我们表现出了非常的这个乐观的这样的一个看法。那么在20年之后呢，我们现在呢又到了新的十字路口，我们现在所创建的这个网络和服务，现在呢，正在不断的重新塑造我们的世界。我们有责任、有义务，对于后世而言，我们需要去，这个确保我们的这个不断演进的互联网能够为人类造福。那么，我们需要去利用技术的，有意义的、有积极的一面，而并不是它消极的一面，抵御消极的一面。那么科菲安南曾经说过，技术塑造未来，但是呢
是人创造技术，是人来决定怎么样去使用技术。那么对于我们国际社会来说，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机遇以及责任来共同合作，共创数字未来，建立安全的、快速的、包容性的以及可负担的互联网。那么我是希望能够与大家来共同踏上这场征程，非常感谢大家聆听。非常感谢ITU 的当选秘书长。那么现在呢，我们有请陶菲克·吉拉西博士，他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通信和信息事务的助理总干事，有请您。各位部长、各位嘉宾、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首先呢，我想再首先回答这个 Martin 的所提出的问题。的确呢，我们是处于这个一个新的的确呢，我们是参与过2005年的这个全球数字化社会的大会。那么当时呢，那也是那一次这个全球的峰会呢，也是创造了 IGF， 也就是互联网治理论坛。那么是2005年的时候，我们都参与过这个突尼斯的这个大会。那么我们当时呢，在当时是这个联合国的这个教科文组织的总干事呢，是也是埃塞俄比亚人。那么我们的教科文组织呢，是这个主持和组织了2018年的 IGF 的会议。那么我们是和这个 IGF 的所有的利益相关方进行合作，包括我们的互联网普遍性的指标，以及这个互联网的这个框架，这意思是人群这个开放 A 代表的是以及开放性。那么我们的 ROM 就是包括耳机性， M 代表的是多类相关方模型，所以我们就是ROM 这个ROM 的关键的数字型的。那么由我们的数字化的转型的框架。那刚才我们埃塞俄比亚的总理也讲到了，我们需要关注于这个人权和其他的一些与人相关的一些这个方面。刚才Doreen 博士也讲到了这一点。那么对于我们的数字化的这个未来的旅程呢，我们需要去问自己，为什么我们需要有这样的一个数字化的转型，我们应该如何去转型，转型什么。那么对于我们来说呢，为什么要转型是非常容易回答的。我们需要去了解数字化转型的边界在什么地方，我们需要去了解如何去进行实施，如何去进行这个数字化转型的部署和实施。那么刚才我们讲到了 ROM 这个框架或者是方式，我们需要包括像气候变化和性别平等这样的主题。那么还有其他的一些指标，我们总共是这个确定了303个指标。那么我们对于在国家的层面上进行了这样的一个评估，那么到目前为止呢，有44个国家采纳了教科文组织的 ROM 的框架，那么还有这个17个国家呢是非洲国家。那么实际上呢，埃塞俄比亚这个推出了通过教科文组织的这样的一个框架，推出了这个埃塞俄比亚的国家数字化，
天花和好几个小时在互联网的数字化平台上。我们知道呢，在有些国家有80%的人呢都是依赖于这个数字化的平台来获取信息的。刚才埃塞俄比亚的总理呢也是讲到了互联网上呢是有一些不同的一些这个不同的质量的信息，包括这个假消息和仇恨言论，或者说是阴谋论，或者是这个互联网上的这个欺凌等等，网暴等等，或者骚扰。所以呢，我们需要去解决这样的问题。我们不希望互联网成为一个这个对于社会有害的一个事物。我们是希望互联网上的这个信息应该是能够为公众所造福的。我们如何去实现那个目标呢？的确，在教科文组织，我们是正在筹建一个全球关于数字平台的这个大会，来确保数字平台一方面呢能够保障我们的自由言论，另外一方面呢确保这个我们所传播的信息是正确的，是有益的。那么我并不是说要进行审查这个数字化的平台，我们需要去确保这个数字化平台所传播的信息是有利于社会的，而并不是为社会这个造成威胁的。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需要去保护这个自由的言论。那么我们这里是有98个这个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成员国，193个成员国，还有这个公民社会学术机构研究机构等等。我们是将这些相关的参与方都纳入到我们的框架中，这是一个这个包容性的框架。那么我们需要去确保这个技术公司、科技公司和数字化的平台需要能够为全球的这个社会造福，满足履行我们的这个监管这方面的一些原则。那么我们是希望能够建立一个全球的这个数字化平台的这样一个监管的全球化的模型，那么使所有的我们的这个相关的利益相关方都能够接受的这样一个模型。那么然后呢，我想说教科文组织将会和其他的联合国的大家庭成员进行工作合作，那么和这个所有的这个利益相关方，包括公民社会、学术组织，还有私营部门以及研究组织共同努力，来确保这个我们在信息化社会的这个信息化社会的全世界峰会上面所达成的一些这个一致能够得到贯彻。那么未来的 IGF 的这个会议呢，也将会讨论这个我们的全球的数字契约，以及2024年的这个联合国的这个数字未来的峰会。那么首先呢，跟我在最后呢，我想说乌特雷斯秘书长呢也讲到了21世纪呢我们面临的这个挑战是包括气候变化以及这个数字化转型。的确呢，我们是希望能够为未来的这个可持续发展做出贡献。祝大家会议圆满成功。非常感谢助理总干事先生。那么下一位演讲人呢，代表我们的 IGF 的青年，那么他是 Mosea Lily Botry 女士。各位嘉宾、各位来宾女士们、各位同事，我是 Lily Edmonucci。那么我是这个加纳的青年互联网论坛的这个负责人。那么首先呢，我是代表青年和青年的声音。那么我们的青年的团体呢，也是最大的互联网的用户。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的一些青年人呢在这里参会。我觉得这是非常棒的。所以我首先呢要感谢 IGF 秘书处启动这样一个年轻人的这个 IGF 年轻人的这个轨道。那么这项工作呢已经
在EURDIC 非洲 IGF 以及亚太地区都已经开始举行。那么在拉美也有，今年呢，这是一个多元兼容的一个活动，而且有许多人代表着我们，我们非常荣幸和高兴自豪，我们能够实现这一点。我们的讨论也主要是涉及在数据转型以及有关数据未来的各种挑战。那么考虑到年轻人的积极的参与呢，我们有许多年轻人都住在农村地区、偏远地区，他们并没有参加到这样一个讨论中来。互联网治理以及技术政策领域他们也没有参加进来，这是因为贫穷、失业和其他的社会经济问题。此外，在数据比率这一块，我们仍然看到了一些进步，而且在年轻人参与这一块碰到了许多的挑战，他们包括数据转型以及这个连接的成本、互联网关闭还有数字文盲也是一个问题。这些变化呢，我们都在不断的尝试去改变，那么使得年轻人能够重新想构想，让那些没有经验的年轻人能够学习经验，学习培养他们的能力，使得他们能够认识到这些，并且积极的参与到未来的这个数字空间中去，加强我们之间的探讨，使得我们的目标能够得以实现。最后接着呢，就是我们要确保要有一个分散性的资金，并且支持这些模型和新机构，还有各大企业能够为互联网治理的青年的参与这一块做出投资。我们也有一个报告，那就是在这次会议中呢，我们也将会给大家进行讨论。未来我们要有一个安全强健的开放的互联网，它是年轻人所关注的，年轻人也是在发展互联网这方面冲在前沿的。我们将会让年轻人积极的参与进来，能够参与到这样一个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型中来。非常感谢，非常感谢Lily。我们的下一位演讲人不需要我介绍，他是 Windsurf， 是我们的专家组的成员的主席，他还是谷歌副总裁兼首席互联网布道师。有请。非常感谢。你知道，在我说话之前就有人举手的，实际上是希望让我坐下来，所以我非常感谢 Lily 刚才所说的，她谈及了年轻人参与互联网的这方面的事物，非常令人鼓舞，很高兴能够变得更加联系。尊敬的阁下，不论您是参与在现场参与还是在远程参与，请和我一起感谢我们的东道主埃塞俄比亚联邦民主共和国，以及感谢 IGF 秘书处在非洲召开多利相关方的咨询委员会，还有 Paul Mitchell。 我们的领导专家组认识到联合国秘书长安东尼奥·古特雷斯所提出的问题，那就是在 MAC 中我们参加年度 IGF， 并且使参与各国参与者和区域参与者都参与到 IGF 中来。我们的目标是扩大和促进 IGF 的成果和成效，使得其他机构、相关机构能够促进互联网以及其生态系统的健康和发展。我们所面临的挑战呢，就是要认识到这个互联网所带来的潜在的益处，以及我们要看看怎样去创造一个具有生产力的这样一个环境。全世界都在关注着 IGF， 其领导人、领导专家组以及 MAC， 还有 IGF 的参与人也在积极的在黑暗中探索，希望能够使得大家成功的使用互联网。
让互联网在所有的国家、所有的地区都能够生存。我们注意到在还有一些其他重要的内容，问责制还有机构，这对互联网的生态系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的工作是要明确的确定这些内容，那就是安全、稳定、隐私、公共事业、可及性以及廉价、复原力、运营可持续性以及灵活性等等，这些都是你们需要重点关注的。我相信你们今天在下午的会议中都会听到这些主题。自从信息社会的启动，自从第一届信息社会世界峰会的启动，我们已经共同的看到了互联网的问题以及它的潜在的可能性。我们今天将在这里进行详述，那么我们要采取实质性的措施来认识到这个系统，并且将它建立成为我们共同希望的这个系统。那么全球数字契约呢，就是联合国秘书长科技使节他所关注的这一点。领导层专家组也是尽量的希望能够帮助我们实现这样一个数字环境。我希望在2045年的时候，我们能够回顾我们的工作，我们会感到骄傲和自豪。让我们撸起袖子开始工作吧，谢谢。谢谢 Winsurf。 我们的下一位演讲人是秘书长技术问题特使 Amandeep Singhal 先生。是的， Winsurf 刚刚说要撸起袖子开始工作了，那我现在还说什么呢？尊敬的阁下、女士们、先生们，我非常荣幸能够来到这座美丽的城市，我也很高兴能够看到 IGF 能够再次回到非洲大陆举行。突尼斯是所有一切的开始， Doreen 刚刚也指出了 IGF 现在又再次回到了非洲，我很高兴能够看到这个社群，我们有许多的国家级、地区级的 IGF 都已经建立起来了，这的确是一个自下而上的社群，而且我们也很高兴的看到这个社群呢是一个多利相关方的模型，在所有的会议和讨论中，在我们考量各种事物，例如 MAC 多利相关方模型以及新的 IGF 的领导人等等这些事物，比如说 Winsurf、 Maria 他们在主持工作的时候都强调这一点。在17年来我们取得了重大的成就，但是革命尚未成功，还有很多要做。联合国秘书长启动了这样一个在2018年启动了这样一个项目，其中一点呢就是我们怎样确保加强互联网的治理，包括数字技术的治理，不仅仅包括互联网，还包括整个数字世界。在未来呢，我们关注的是数字转型，那它已经得到了大家的普遍的关注和认可。目前在每个联合国的机构中都谈及了数字转型而及其相关的事务，这是我们的工作重点、工作要务之一，这是很好的。但是我认为我们仍然希望能够做更多的努力来改善这些技术。互联网自身IGF 自身需要进行与时俱进的发展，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今天在数字合作这一块有这样一个专家组的论坛。
这以及我们还有针对数字合作的这样一个高层的专家组，这是 IGF 的治理方案。另外高层专家组呢还将会还在这个过去24小时内召开了他们的首次会议，这将会为我们的社群提供一个非常重要的目标。我们所面临的挑战是有许多的，在我之前的演讲人也提到了某些非洲的挑战，就是是简单的连接到互联网的一个问题，因为这是数字连接的物理的基础设施的问题，并且还包括数字连接和数据的成本问题，并且还需要解决数字扫盲的问题，并且提供更多的本地语言所提供的内容，还包括本地的数据集等等，这些都是我们要做的。但这还不够，我们还需要把关注点放在另一个要点上面，那就是要有一个维护，那就是我们要有一个针对数字经济的兼容参与。今天呢，数字公共基础设施、数字公共的产品都是我们的词汇，但是全球有很少的国家能够认识到数字公共基础设施的力量，我们应该要把这个信息传递给更多更多的国家。我们怎样帮助他们降低壁垒，来参与到数字经济中来，不论他们是小型的新兴企业还是更大型的企业，他们都需要了解怎样在网上支付，还有许多经济领域活动该怎样通过网络和数字公共基础设施来实现。那么第三个非洲的工作要务呢，也许就是大部分国家都要有这样一个全球的数字生态系统。我不太想加这个人工智能，因为这是一个大词儿。但是我认为如果我们没有这些数据的基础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实现这一点。所以这意味着是数据科技的能力、人力资源，在数据这方面的人力资源，特别是有关数字和其他领域的，还有农业、食品安全、保健、环境等等这方面的数字资源。所以在这些领域呢，我们需要构建我们的能力，包括人力资源，我们需要在这一块提供未来所需的数据集。这不是一个富国的问题，这也不是一个大型公司的问题，这是每个人所面临的挑战。我们需要确保非洲不会在这个数据和 AI 的这个竞争中落后，因此我们需要看到这些竞争。我要向大家确保，那就是在这个论坛中，本社群将会支持这方面的知识交换，以及指南和政策方案的分享，还有能力培养建设。最后呢，我想说两句有关全球数字契约。那么联合国秘书长他的发言呢，告诉我们，我们必须要强调有一个安全、自由、开放和兼容的数字未来，为所有人提供这样一个未来。但是我们看到有各种各样的滥用，同滥用有关的行为都出现在了网站。我的来自UNESCO 教科文组织的同事也谈及了这些挑战，但是有一个问题是我们忘记了，那就是我们缺乏一些机遇。SDG 的议程，2030的议程都已经被推后了，这是因为有新冠疫情的影响。但是我们该怎样去应对这些机遇，怎样抓住这些挑战呢？我们要利用这些机会去应对
滥用的行为以及滥用技术这样带来的风险。同时，我们要利用下一代的技术、智能的网络、IoT、物联网、量子计算，所有这些它是基于数据，但是超出了我们当前的治理和政策框架。这个过程呢，就把我们带向2024年的全球数字契约成员国，他们要进行谈判。我想所有的多利相关方的社群，从学术界、私营部门，还有技术社群、公民社会，都能扮演一个适当的角色。我们看到这个问题是非常紧迫的，要确保一旦我们通过采用数字契约要进行实施，它那个引导政府还有私营部门的行动，同时也包括技术社群、公民社会、学术界等等，这是一个艰巨的任务。我们刚刚开始迈出第一步。这个论坛呢，我们有五个日程，这五个日程跟全球数字契约要应对的问题紧密相关。通过我们的讨论，它会作为未来峰会，在2024年召开的未来峰会的基础信息。我预祝大家展开卓有成效的讨论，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技术特使 Gil， 我们非常期待能够将我们讨论带到未来峰会。接下来我有请互联网名称和数字地址分配机构总裁兼首席执行官马悠然先生发言。大家好，作为最后一名发言人，我的身份没有其他人那么尊贵，不要担心，我只是把我的袖子卷起来。当我在我为发言做准备的时候，我们在日内瓦参加了一个 IGF 的会议，大家都在讨论互联网是一个坏事儿，好多人在说有假新闻等等。我还记得我代表技术社群，所以我想给大家描绘一个积极的图片。首先欢迎大家，我也非常高兴出席本次论坛。自从 IG 成立以来呢，我们一直是一个支持者，因为所有的政府、公民社会，我们能够聚集在一起讨论与互联网有关的公共政策，特别是来到非洲，它是 IGF 的诞生之地。我们不能够忘记互联网的力量，是它不是一个单一的可互操作的全球性的资源，不管在任何地方都可以访问互联网，它能够让我们更加紧密的联系在一起，它是无国界的，不属于任何人，但属于每个人。互联网是由一个网列组成的网络，它依赖于一套共同的技术协议和标准，使这些网络能够相互沟通，从而使我们能够互动。这些技术规则从本质上保证了互操作性和可访问性。这个技术的关键是确保从技术角度来看，每个人都可以使用该技术。每次当人们上网的时候，不管你使用什么样的设备，链接到什么的类型的网络，或者你在世界什么地方，你都可以接触到来源于 ICANN 及技术伙伴的技术。我们定义的互联网，我们用不同的词汇描述互联网。我来自技术社群，所以我们
用简单的方式来定义互联网，我们把它称作是三个要素：域名系统、互联网协议和 IP 地址。如果我们不用这些要素，那就不是一个互联网了。当我们考虑到我们在网上的时候，你会觉得你在用电脑。互联网是一个信任的系统，这个信任来自于多利益相关方者、多利益相关方模式管理的技术协调的结果。不同的网络继续使用同一套的技术协议、标准和标识符。在全球50亿人都决定来采用这样的技术 DNA， 只要大家都使用同一套的技术协议，那就有一个没有地理边界的单一的全球的互联网。没有任何一个利益相关团体或者政府可以对它加以控制。我们看到有人做了尝试，他们希望来破坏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式，来实现自己的政治目标。他们希望控制科技。ICANN 提倡的是一个全球和互操作的互联网，来自 ITU 等等其他的同事，他们都一样来自技术群体。我们密切的合作，我们这样做差不多有40年的时间了，大家从来没有听到互联网说断网了，我们的 WiFi 可能出了问题，但是你没有听说过互联网完全崩溃了。因为呢，有非常聪明的人们跟我们一起工作。在上一次我们有技术问题是45年前发生的事了，通过互联网，通过多利相关方的模式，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所以我今天非常高兴有机会跟大家在这里进行讨论。我们的工作并没有完成，大家可能会觉得只要上网一切都正常，当然你要说英语，因为互联网上的内容 80% 都是英文，而全球不到 20% 的人讲英文，这就让互联网的可及性，那如果不管你来自哪个国家，你用什么样的键盘都能够上网。我们希望得到政府的支持来实现普遍的链接。在第一天的时候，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参与我们为启动一个数字非洲联盟，希望大家都能够参与进来。我们呢会支持在非洲的多种不同的语言、多种的文本。以前我作为 IGOD 的主任，在67个，我要感谢 Doreen， 他作为国际电联的主任，在67个月前，我们做了一个发布。就是第一个 IMIS 的集群，我做了这样的投资。我们看到现在越来越多的互联网的流量是在非洲，因为呢，我们要在非洲进行互联网的加速，同时要确保系统的安全。我们怎么知道的呢？这是从 IGF 的网络当中获得的信息。所以呢，谢谢大家，我会卷起袖子好好干。非常感谢马悦然先生。最后一位发言人是 Shamel Giannini， 是非洲数字联盟的副主席。
各位尊敬的阁下，各位尊敬的来宾，各位同事，各位与会者，大家早上好，我是文宁 Lily， 我住在巴西，我今天代表拉丁美洲，是来自拉丁美洲的数字行业。我们是在新冠疫情之后我们第一次出席在现场的 IGF 的论坛，它在持续的数字互联网的治理，来确保我们能够有可持续的平等的数字未来的十七届数字互联网治理论坛。与此同时呢，我们同时有多个全球的危机，比如说民主的削弱，还有战争、气候变化。在数字的领域呢，这些危机已经让我们看到了在全球的分裂、不同的偏见，而且我们看到新出现的数字威权主义和殖民主义。那这些对于互联网的治理意味着什么呢？就我看来呢，它意味着以下。第一点，最近的这些危机，它的出现和加剧呢，是因为权力的失衡和不平等，它对于互联网治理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有这样的不平衡、不平等，在疫情期间更加的明显，全球一小群的人，他们可以远程安全地继续工作生活，但其他的人呢，他们付出了巨大的代价。技术也可以帮助我们去减少这样的不平等，我们有很多例子，但是想要让它变成常态，我们要回顾哪些是最重要的工作。因为在互联网治理的空间有不平等、不平衡，我们有更多的因素影响到多利相关方的模型，而且它影响到了合作。国际机构，我们要作为一个榜样，让那些在历史上被边缘化的群体能够听到他们的声音，并且在标准机构和技术机构、发展机构和银行都需要采取行动。同时呢，我们要建设透明度和问责制的机构，使全球的科技巨头和不同的组织能够都为此努力。我们需要在全球就互联网治理展开合作，我们非常期待 IGF 领导小组发挥作用，将 IGF 的论坛作为一个平台，能够使互联网的治理真正是一个民主的高效的过程。因为我们现在面临着多个危机，互联网它嵌入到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我们有那么多人还没能够被链接，还不能够上网。我们看到互联网它导致了更多的被边缘化，所以我们要积极的去考虑我们所做的决定对他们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比如说在非洲上网，还有在全球南方能够链接上网仍然是一个挑战。我们必须要确保有普遍的链接，才能够让他们从互联网受益，从而能够找到由社群驱动的解决方案，推动本地的创新、本地的内容，从而去转变当地的经济，去推动当地的经济和社会的发展。本地草根的组织，他们需要参与到互联网的治理当中。他们已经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推动了可有弹性的互联网的数字未来。
应该采取负责任的行动来支持他们的行动，并且呢促进政府和不同部门的对话。那么另外呢，由政策制定者带来的由性别不平等和相关的暴力导致的挑战呢，也是我们需要重视的。另外呢，整个非洲大陆的以及大陆之外的互联网的接入准入是一件非常重要的工作，它体现着我们最基础的权利。我们庆祝 IGF 的成功举办，但同样也应该认识到面临着巨大的压力。互联网方面发展和数字方面的发展对于人权和性别以及公正以及数字合作以及互联网治理这样的对话是我们未来工作的重点。谢谢，非常感谢 Venturini 女士。这样的话，我们的开幕式就将近结束。我们当然呢是提前结束了，我们午餐的时间也会提前。我们有一个张贴版，大家可以去访问相应的网站，也可以看到这个日程的安排。谢谢各位。